净空法师，净宗招募客诵经文讲记第三卷。1994年于加州迪安萨学院。第三卷。我作佛时，光明无量，普照十方，觉胜诸佛，胜于日月之明，千万亿倍。若有众生见我光明，照处其身，莫不安乐，慈心作善，来生我国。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这一段是第十三光明无量愿，第十四处光安乐愿。前面从第一愿到第十二愿，将西方极乐世界的状况做了一个简单的报告。十方世界发愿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他们在那边生活的状况、修学的状况以及不可思议的成就，都在前面十二愿中说过了。第十三愿是阿弥陀佛为他自己介绍，这种情形的却是不多见。阿弥陀佛对一切念佛众生无比殊胜的加持，就是光明。我作佛时，法藏比丘在西方极乐世界成佛，称为阿弥陀佛，光明无量，普照十方。这两句使佛佛道同，一切诸佛都有光明，一切诸佛的光明都普照十方。下面说觉胜诸佛，一切诸佛就没有了。他不仅是光明普照，而且胜过一切诸佛。我们在本经里看到释迦牟尼佛对阿弥陀佛的赞叹，称他为光中极尊，佛中之王。这句赞叹我们决定不能疏忽了。佛如此赞叹阿弥陀佛，其他十方一切诸佛如来也必定像释迦牟尼佛一样如是的赞叹阿弥陀佛。由此可知，一切诸佛必定都为众生推荐介绍阿弥陀佛无比殊胜的光明，显示出阿弥陀佛极乐世界是真实、稳当、快速成就的一个大道场。佛的本愿是希望一切众生早一天圆成佛道。善导大师说过，如来所以兴出世，为说弥陀本愿海。在中国以及日本的典籍里面记载，都说善导大师是阿弥陀佛化身到中国来示现的，那这句话就是阿弥陀佛自己为我们宣说的。何以说是为说弥陀本愿海？弥陀本愿海就是无量寿经。无量寿经里面记载住48愿，这是阿弥陀佛度生的本愿海，是形容他的愿力无限的深广。我们的本师释迦牟尼佛当年出现在世间，为我们说净土三经就够了，何必还要说那么多的经典？这一点诸位必须要搞清楚。这个法门不是度一般众生的。偶益大师在要解里面说得非常好，他是度根熟众生的。根莫熟，佛说这个法门莫用，度不了他。什么叫根熟？最简单、最浅显的说法，就是这个众生他这一生成佛的机会到了，不是成菩萨，不是成阿罗汉，是成佛的机会到了。我们仔细观察周边一切大众，有几个人像这一生要成佛的样子？真是成佛的第一法门。毕竟这一类根性成熟的众生占少数，不是占大多数。还有很多众生有善根、有福德，但莫成熟。佛对于那些根莫有成熟的众生怎么交代？那就得恒顺众生，应机说法。像普门品里面所说的，应以什么身的度，佛就现什么样的身；应以什么法门的度，佛就给他开示那一种法门。但是无量无边的法门，都是这一个法门的引导。古人所讲，千经万论处处指归，归到净土。所以一切大乘法、二乘法、三乘法乃至于五乘法，都是对于根末成熟的人而说的。如果对根成熟的众生为此法门，所以佛的光明普照十方
是照的彻底究竟圆满。佛的光明，就是佛的智慧，就是佛的宏愿，就是佛的慈悲，确实超过其他一切诸佛。在同修中，功夫稍稍得力，他一定有所感受，他会同意这个讲法。为什么？他亲身有这个体验，就是佛光的加持。下面两句是比喻，胜于日月之明，千万亿倍。佛有光，光的颜色有很多种，有金色的光明，有像太阳一样的光明。魔也有光，魔也是金色光明，它的福报也非常大。佛光跟魔光如何辨别？佛光是柔软的，你见到的时候会感觉到身心非常舒畅。魔的光有点像太阳光，很拉眼，你对住光眼睛睁不开，照在身上并不舒服。像夏天太阳很热，你在太阳底下感觉不舒服。佛光是清凉的，魔光是拉眼睛而且是热的，这个不相同。下面就说佛光明的作用。佛是以光明做佛事，佛事就是接引众生，加持众生。这个光明就像地藏菩萨本愿经里面所说的大圆满光明云，就是大圆满的光明。这一句是总说，里面的内涵非常丰富，就像六祖大师所说的和七自性本自具足一样，也不缺圆满的智慧，圆满的神通，圆满的德能，莫有一样不圆满，乃至于慈悲喜舍，全是性德圆满的流露。佛以圆满光明加持我们，使我们性德里面的圆满随住他的光明往外面透露，这就是灭罪除障。罪灭了，障除了，我们的性德自然往外流露了。佛光是遍照的，若有众生现我光明，照处其身，莫不安乐，慈心作善。从这一点就能证明阿弥陀佛对我们显著的加持。为什么？身心安乐。从前莫学佛莫念佛的时候，日子过得很苦，现在学佛，特别是念无量寿经，念阿弥陀佛，日子过得很自在，这是身心安乐。过去慈心作善，偶尔有之，或者看别人行善，我们也发心随喜，现在慈悲善心常常流露，自然往外流露。相信同修中有这种境界的，应该不犯其人。这就证明了阿弥陀佛光明照你，你已经跟他起感应作用了。继续不断努力去进修，这个作用愈来愈明显，愈来愈殊胜。用世俗的眼光来看，你的生活过得愈来愈幸福，愈来愈快乐。你愈来愈有智慧，愈来愈有同情心，愿意尽心尽力帮助一切大众。这是佛力加持，使你的性德往外流露，会有这个现象。有些人莫有这现象，譬如劝他读经，他读不下去，劝他念佛，他也念不下去。佛光照不照他？照他。佛光是遍照，莫有对这个照，对那个不照。光明是遍照的。为什么有的人的利益，有的人不得利益？这也就是一般讲的相应。有人念佛，一念相应一念佛，念念相应念念佛。有人念佛念经不相应，不是佛光不照他，是他本身有个力量在抗拒。好像太阳照我们，我们偏偏打一把伞遮住不让他照，这是障碍。佛光照我们，什么是障碍？烦恼是障碍，妄想是障碍，能把这两样障碍去掉就相应了。所以我们学佛，特别是修学净土法门，真的像弥陀经上所说的，是善根、福德、因缘、一时具足，这相当不容易。
我们只要用真诚心、清净心、慈悲心，这个很重要，来读经、念佛、信、愿、持名，就入这个境界。跟愿文真的相应，你就得安乐，慈善的心自然往外生，时刻会想到一切众生的苦难。你确实有真实的智慧，有善巧方便，想出方法帮助这些众生来生我国，对于往生极乐世界现阿弥陀佛产生非常强烈的愿心。这一句非常明显，佛是用光明做接引，用光明做佛事，若不尔者不取正觉。每一愿后面都有这一句，说明弥陀这一愿完全实现了，他才成佛。如果不能完全实现，他发愿不成佛。他这个愿圆满的实现了。我做佛时，寿命无量，国中声闻天人无数，寿命亦皆无量，假令三千大千世界众生悉成圆觉，于百千劫悉共计较，若能知其量数者，不取正觉。这一段包括第十五寿命无量愿、第十六声闻无数愿，这也是四十八愿里非常重要的愿文。西方世界所以称为极乐世界，一切乐的根本可以说就在这一愿。一切乐的根本是无量寿，众乐具足，要莫有寿命，谁去享受？不全都落空了吗？所以一切无量里面，寿命是第一德，第一个因素，第一重要，要长寿。我们这个世间寿命很短促，纵然长寿也不圆满。为什么？有劳苦，年岁大了，体力衰退了，样样都不方便，越老越苦。西方极乐世界的人长寿，他不老，这是我们一切众生所梦寐祈求的。在这个世界求不到，在西方世界就实现了。为什么西方世界不老？那是身体的体质不相同，我们构成身体的细胞非常脆弱，很容易破坏。即使没有外面力量破坏，因为自己新陈代谢，它存在的时间也很短促，很容易受到外面环境的破坏。譬如说，风寒能破坏，饮食也能破坏我们的生理组织，所谓是病从口入。西方世界人的体质跟我们不一样，是紫磨真金，金刚不坏之体，不会受外面境界损坏。到达西方极乐世界，饮食不需要了。虽然经上讲思一的一，思食的食，那不过是因为他方世界去往生的，有饮食的习惯，到那个地方，偶尔还会想起来，怎么好久没吃饭了。你有这个念头，百味饮食就现在面前。你一看，想我现在已经是菩萨，不需要了，他立刻就化掉了。什么时候动念？什么时候就现前。不但西方极乐世界的人，财、色、名、食、睡这五欲都没有了，在我们这个世界，高级凡夫也脱离了这个范围。像佛为我们说的色界天，为什么叫色界？他有身体，身体是色相，他五欲没有了。财、色、名、食、水明就是我们世间人讲的荣誉感，荣誉他不要了，钱财也不要，食是饮食，睡是睡眠，他不需要饮食，也不需要睡眠。我们这个世界，色界天人尚且不需要，无色界天人就更聪明，更高了，连身体也不需要，所以我们一般称它为灵界。中国人讲灵魂，佛法里面讲神识，他有神识存在，他没有身体，这叫高级凡夫。但是在西方世界，他确实有身体，跟无色界天不一样。他很像色界天，有身体，没有财、
色、名、食、睡这五欲。寿命之长是真正的无量寿。虽然佛在经上说阿弥陀佛将来有灭度的时候，他的法缘圆满了，他就灭度了。上午阿弥陀佛示现灭度，下午观世音菩萨接住就成佛，所以那个世界莫有相法，莫有末法，当然更莫有灭法。这在十方诸佛世界里，确实是无比的殊胜。一切诸佛法运，都有正法、相法、末法，后面还有佛法完全消灭的时候。西方世界莫有，永远是正法。因为寿命长，足够我们在一生中圆满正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正的究竟佛的果位。正的究竟果位，那就是真的无量寿了。所以西方极乐世界，我们一定要看清楚，它是真正的无量寿。为什么？到那个地方，是圆满成佛，正的圆满清净报身，正的圆满的法身。法报皆圆，当然是真实的无量寿。国中声闻天人无数，这一条非常重要。俗话常讲，做事难，做人更难。人事的变化太大了，使我们的生活感到艰难，不容易应付这复杂变化的环境。西方世界人事环境之美之盛，是一切诸佛刹土里面莫有的。人都是善人，都莫有恶心，都不会害人，这就好相处了，我们心也安了。莫有人冤枉你，也没有人陷害你，只有善意来帮助你，绝对没有恶意来障碍你的。我们希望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其他好处不谈，只谈这个条件，那我们就非去不可。我们在经上看到，西方世界确实是纯一普贤菩萨法界，是真实的一真法界。那个地方都是普贤菩萨。佛在华严上告诉我们，菩萨不修普贤行，就不能圆满成佛。菩萨要成佛，一定要修普贤行。我们在无量寿经第二品里面就看到，西方世界的人，无论是四土三辈九品贤共尊修普贤大士之德，全都是修普贤行的。我们才恍然大悟，原来那是普贤菩萨的法界，决定莫有凡夫，也莫有二圣。为什么说声闻天人？我们把无量寿经从头到尾念一遍，这才明白。佛在经上告诉我们，这两句话是两个用意。第一个用意，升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大多数是待业去往生的，也就是六道的凡夫。到那边去虽然是入了普贤法界，升到那边就是普贤菩萨，可是你是小菩萨，好像上学，你才一年级。一年级、二年级，要念五十一个年级，念满毕业了，那就成佛了。菩萨五十一个阶级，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从初信、二信、三信、四信、五信、六信，现思烦恼莫有断尽，相当于他方世界人天的身份。要比照他方世界来说，他们是人天，其实是初信位的普贤菩萨、二信位的普贤菩萨、三信位的普贤菩萨，跟我们的却不一样。他们是菩萨身份，烦恼莫断尽，跟我们一样待业往生的。如果见思烦恼断了，他就证到第七信、第八信、第九信、第十信这四个位次，等于声闻小乘的四果罗汉。这是比照他方断证烦恼的层次而言的。说他是声闻天人是这个意思，实际上西方世界决定莫有声闻，莫有天人，这是一个说法。第二个讲法是说，这一位菩萨莫有到极乐世界以前的身份，你从那里来的？
我们待业往生，从人道去的是人的身份，有人从天道去的是天，有人正到小乘四果去的叫做声闻，是末道极乐世界以前的身份。我们不要怀疑西方极乐世界还有二圣，还有人天，他们的寿命跟佛完全相同，寿命一阶无量，这一句话要紧。前面我做佛时，寿命无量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他寿命无量，我们到那里往生，我们寿命到底是有量还是无量？这里说寿命一阶无量，跟阿弥陀佛完全一样，佛无量寿，我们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即使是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也是无量寿，我们的心就安了。底下一段是讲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数，西方世界本土离本来莫有人，为什么？这一个世界，这一个大道场是阿弥陀佛愿力显现出来的，是他的愿力造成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原来莫人，人从那里来的，是十方世界来往生的，用现在的话说就是他方世界移民到极乐世界，全是移民的。十方世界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往生的人数太多了，无法计算。假令三千大千世界众生，三千大千世界是一尊佛的教化区域，一尊佛教化的范围，这是一个很大的星系。佛在经典里面告诉我们这个世界的状况，真的很像现代天文学家观察宇宙星系所说的那个模样。但是释迦牟尼佛那个时候莫有发明望远镜，他说的比现在科学家讲的还要清楚。过去有人认为佛法中所说的三千大千世界就是现在科学家发现的银河系，我们对银河系的状况逐渐明了了。但是黄念祖老居士在无量寿经注解后面有一篇文章，他的看法也蛮有道理。他说银河系不是三千大千世界，只是一个单位世界。单位世界就是我们经上讲的一个小世界。这个小世界是以一个须弥山为中心，日月星辰以及我们的星球都绕住须弥山转。所以他的看法认为银河系的中心就是佛讲的须弥山。这个说法能说得通，确实我们太阳系是围绕住银河系转的，这个说法莫说错。如果一个银河系是一个单位世界，这三千大千世界就大了。那多少个银河系组成这三千大千世界？根据佛经上的讲法，这个说法叫概说，至少100亿个银河系。今天科学家还莫能发现这么多银河系，现代科学仪器探测的能力还达不到100亿个银河系，现在能探到几十个、几百个银河系。再往远处去，我们现在科技能力还达不到。100亿个银河系才是一个三千大千世界。假令这个三千大千世界里面所有一切众生，这众生数自末法则计算，佛经里面讲的众生包括六道众生，这里面有许多我们肉眼见不到的，像天道、鬼道、地狱道，我们都见不到，我们能见到的范围实在讲很少。畜生我们能见到一小部分，还有一大部分我们见不到，譬如畜生里的龙我们就见不到。西成圆觉，假设这些众生都成圆觉，圆觉就是辟支佛，比阿罗汉还要高一级，他的神通智慧也不是阿罗汉能比的。说这三千大千世界众生都证到辟支佛果了，于百千劫，百千劫是时间单位世界，多少劫？100个一千劫，10个一千劫是10000劫，100千就是100000劫。
这么长的时间共同来计算，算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数，算不出来。若能知其量数者，不取正觉。我们就晓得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有多少，这些人从那里来的。阿弥陀佛成佛到今天时节，都是这时节当中十方世界跟熟众生去往生的。一切诸佛为这些众生讲经说法，劝他们发愿求生净土，所以现在有这么多的人。这还不是完整的数字，只是讲往生位次是实性位的菩萨人数就这么多了。往上去，十住菩萨、十行菩萨、十回向菩萨都还没说。为什么单讲实性？因为声闻、人天相当于实性位的菩萨。51个年级只讲一年级到十年级，数量就太大，没法子讲了。所以上面那些年级就不要说了。上面那些年级人数到底是多还是少？绝对超过这个数量，不会少过这个数量。为什么？十方世界那些大菩萨们去往生的不知道有多少人。我们从这个地方去体会、去思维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法缘的殊胜，任何一尊佛都不能跟他相比。法缘是无比的殊胜，我们读这经文要从这上面去体会。这些人都是诸上善人、上善之人，那就没有恶人。我做佛时，十方世界无量沙中无数诸佛，若不共称叹我名，说我功德国土之善者，不取正觉。这一段是第17诸佛称叹愿，这一愿非常重要。如果没有这一愿，西方世界虽然好，没人介绍，谁知道？这一愿实际上是说明阿弥陀佛在西方建立极乐世界，像办一个佛教大学一样，要有人带他去招生，那些人替他招生，十方所有一切诸佛都要替阿弥陀佛招生，所以他的学生就多了，道场法缘就殊胜了。这一愿意思就在此地。我们本师释迦牟尼佛也是十方无数诸佛之一，释迦佛这样苦口婆心劝我们去往生，想必一切诸佛对于一切众生也像释迦牟尼佛一样。弥陀经里面四次劝勉我们求生彼国，真正不容易。这样的恳切印证了善导大师所说的诸佛所以心出世，唯说弥陀本愿海。只有根末熟的对于这个法门不能相信，不肯发愿求生的人才说其他法门。讲禅、讲教甚至于讲密都是对于根末熟的众生而说的。纵然是修学其他法门，村禅也好，持咒也好，学教也好，无论学那个宗派，我们在大乘法里面看到他们真正修成功，明心见性，见性成佛。这个见性成佛不是成究竟佛，跟阿弥陀佛不能比。诸位如果读姜卫龙居士的《金刚经》讲义，就明了《金刚经》上讲的诸佛跟这里讲的诸佛不一样。《金刚经》所说的诸佛是41位菩萨，原教初住菩萨就破一品无名，现一分真性，他就明心现性了，他就算佛了。为什么？这众菩萨他有能力，他有神通，看到一切众生应以佛身而得度者，他就示现八相成道，就是现成佛的身份来度众生。像观世音菩萨普门品里面所说的应以佛身而得度者，即现佛身而为说法。原初住的菩萨就有能力现佛身，比他高的那更不必说了。所以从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是41尊佛，那叫诸佛。实际上在原教他是菩萨，
此地所讲的无数诸佛，是讲的究竟圆满佛，是圆教佛，不是天台家所讲的藏教佛、通教佛、别教佛。那些佛都是菩萨的果位，是菩萨示现的。这个地方是究竟佛果，圆教的佛，无数诸佛。这一些诸佛跟阿弥陀佛同心同愿，因为一切诸佛都是一个心愿，希望一切众生快快成佛，希望一切众生立刻能脱离六道轮回，圆成佛道。众生的业障习气太重，佛虽然有这个心愿，也莫有办法度尽这些众生。毕竟被阿弥陀佛想出一个非常巧妙的方法，能令一切集中罪业的众生都能在一生中圆成佛道。诸佛一看，莫有一个不欢喜，这正是我要做的，阿弥陀佛做成功了。那一些诸佛赶紧把他的学生都送到阿弥陀佛那里去，是这么一回事情。所以西方极乐世界人数这么多，不可思议。他们是十方一切诸佛介绍推荐保送到极乐世界去的。所以诸位要知道，佛的经论无量无边，应机而说，这个世界的众生莫有这个根基，佛绝对不说这一部经。但是所有一切诸佛莫有不讲无量寿经的，莫有不讲十六观经的，莫有不讲阿弥陀经的。为什么？这三经是一切诸佛之所赞叹，一切诸佛必定要讲这个法门。这三经是一切如来的正说，换句话说，这三经以外是一切诸佛的旁说。好像我们在学校的时候，有必修课，有选修课。净土三经是一切诸佛对众生讲经说法的必修课，是正课。佛所讲的其他一切法门都是一切众生的选修课，不是正修课。这个我们一定要认识清楚。三经的内容是说阿弥陀佛无比殊胜的功德，说西方极乐世界一正庄严，一正庄严就是我们今天所讲的生活的状况、修学的状况、成就的状况。知善，这个善是指于至善，是他方一切诸佛世界之所不及的。如果他方世界有跟极乐世界一样的，那这些人何必去往生？不要说其他诸佛世界了，我们所熟悉的华藏世界是华严经上所说的毗卢遮那佛的世界。毗卢遮那佛的后补佛，也就是毗卢遮那佛的传人，是文殊菩萨、普贤菩萨，这是华藏世界的华严三圣。文殊、普贤在华严经还要发愿求生极乐世界，这就是说明了西方极乐世界一定是胜过华藏世界，否则文殊、普贤在华藏世界成佛就好了，何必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亲近阿弥陀佛？这是我们要多想想，把这个想通了，才真的能放下万缘，死心塌地老实念佛。否则的话，会以为还有其他法门比这个更善，比这个更好，比这个更高，那全是妄想，全想错了。我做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至心信乐，所有善根心心回向，愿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唯除忤逆，诽谤正法。这是第十八十念必生愿。这一愿是古来大德认为是四十八愿中最重要的一愿，十念必生。诸位同学一定要知道，隋唐的大德们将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经做了一个比较，在一切经之中，那一部经第一，几乎大家都公认华严第一。华严叫根本心号轮，圆满的心号轮。华严经跟无量寿经做个比较，无量寿经第一了。为什么？
因为华严在末后十大愿王倒归极乐，归到无量寿经了。无量寿经是华严的归宿。华严像大海一样，所有河流的水都流到大海，都流到华藏世界。不管你学禅也好，学密也好，学什么法门都好，学成功了，都到华藏世界。到了华藏世界，再跟著文殊、普贤念阿弥陀佛到西方极乐世界去，拐这魔大弯，还是到极乐世界去了。那魔无量寿经是专讲极乐世界的，所以是华严的归宿。那魔无量寿经现在这个本子里面有48品，那一品第一。我们现在讲的这一品，第六品，48愿。这是净宗的根本新号轮。这48愿就好像西方极乐世界的宪法，非常重要。48愿有48条，那一条第一。古来祖师大德公认，第18愿第一。这一层一层比较，把顶尖找出来了。这第18愿讲什么？第18愿就是讲的执持名号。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就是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在整个佛法里找到顶尖的顶尖，就是这一句佛号。所以48愿可以说是解释这个名号功德的，无量寿经解释48愿的，大梵广佛华严经是解释无量寿经的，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经是解释华严经的。这魔来回一看，才真正把佛法的顶尖找到了。然后你就死心塌地念这句佛号，绝对不会动摇了，这一生中决定圆满成就，这非常重要。佛号怎么念法？这一段经文里面告诉我们念佛的要领，我们必须要遵守。十方众生，十方众生当然包括我们自己在其中。阿弥陀佛说这句话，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这已经包括我们自己在内，这才知道这个经典法门跟我是什么关系，关系太密切了。里面讲到我，我在其中，闻我名号，这个闻是菩萨闻，思修三会。如果不是三会具足，你听到阿弥陀佛的名号，怎么可能至心信乐？所以闻是个关键，也就是说我们无量劫来的善根福德在这一生中成熟了。闻是因缘，善根福德因缘三个条件同时具足，无始劫的善根现前，所以至心信乐。这个至心是真心，真正的相信，真正欢喜。这里莫有说解，只讲信，只讲欢喜。说得好，有的人听到之后完全明白了，欢喜心生起来。很多乡下老太太念阿弥陀佛，临终站住往生，坐住往生，欲知实质，问他懂不懂，他不懂，他不解，但他真相信，他真欢喜，他却实具足了至心信乐。所有善根心心回向愿生我国，在日常生活当中所做一点很小的善事都回向求生净土，做善事就有福报有善果。真正念佛人，他不享福，他不接受善果，他要把所修积的这些善根功德都回向求生净土，希望在临命终时没有病苦，临终见到佛来接引，欢喜安详地随住阿弥陀佛往生极乐世界。所以说欲知实质，临终不生病，晓得什么时候走，走得非常自在，非常潇洒，乃至十念。这是讲念佛，一天念多少？有些人说我的工作生活非常繁忙，没有时间念佛，没时间，一天念十句佛号就行了。念十句的时间应该有。
所以清朝初年，慈云灌顶法师传给我们十念法。工作非常繁忙的人，早晚功课就用十念。他的十念是一口气为一念，这一口气不拘念多少。每一个人身体状况不相同，身体很好气很长的人，他一口气念很多声；身体衰弱气短的人，一口气念三五声，没有关系。念十口气，不要念多，念多伤身体。去年我在马来西亚讲经，传给大家一个新的十念法，比灌顶法师的十念法还要简单，还要容易。我教人念的十念法就是十句阿弥陀佛，时间大概一分钟就够了。合掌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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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这一堂课就做完了。但是这个十念法一天要念九次才有效果，效果很好。这个十念法陆居士把它写出来，我们印了大概有三四十万张，流通全世界。这是真的是无量功德。早晨起床念一次，家里有佛像，在佛像面前合掌，恭恭敬敬放下万元，把早课一分钟就做完了。吃早饭的时候做一次，把心放下，用真诚清净心念十声佛号，念完了再吃饭，那个饭吃的一定很舒服，也帮助消化。上下午上班下班各一次，一共就是九次，时间很短，但是每一次距离的时间不长，一天九次，愈多愈好，收的效果就非常大了。不可以少过九次，一次只要一分钟，对你的工作事业毫无妨碍，只有帮助莫有妨碍。所以用这个十念法乃至十念，以清净心真诚心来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将来决定的生净土，假令三千大千世界众生。三千大千世界是一尊佛的教化区域，一尊佛教化的范围，这是一个很大的星系。佛在经典里面告诉我们，这个世界的状况真的很像现代天文学家观察宇宙星系所说的那个模样。但是释迦牟尼佛那个时候莫有发明望远镜，他说的比现在科学家讲的还要清楚。过去有人认为佛法中所说的三千大千世界就是现在科学家发现的银河系，我们对银河系的状况逐渐明了了。但是黄念祖老居士在《无量寿经注解》后面有一篇文章，他的看法也蛮有道理。他说银河系不是三千大千世界，只是一个单位世界，单位世界就是我们经上讲的一个小世界，这个小世界是以一个须弥山为中心，日月星辰以及我们的星球都绕住须弥山转。所以他的看法认为银河系的中心就是佛讲的须弥山，这个说法能说得通。确实我们太阳系是围绕住银河系转的，这个说法莫说错。如果一个银河系是一个单位世界，这三千大千世界就大了。那多少个银河系组成这三千大千世界？根据佛经上的讲法，这个说法叫概说，至少一百亿个银河系。今天科学家还莫能发现这么多银河系，现代科学仪器探测的能力还达不到一百亿个银河系，现在能探到几十个、几百个银河系。再往远处去，我们现在科技能力还达不到，一百亿个银河系才是一个三千大千世界。假令这个三千大千世界里面所有一切众生，这众生数自末法则计算，
佛经里面讲的众生包括六道众生，这里面有许多我们肉眼见不到的，像天道、鬼道、地狱道，我们都见不到，我们能见到的范围实在讲很少。畜生我们能见到一小部分，还有一大部分我们见不到，譬如畜生里的龙我们就见不到。西成圆觉，假设这些众生都成圆觉，圆觉就是辟支佛，比阿罗汉还要高一级，他的神通智慧也不是阿罗汉能比的。说这三千大千世界众生都证到辟支佛果了，于百千劫，百千劫是时间单位，是劫多少劫？一百个一千劫，十个一千劫是一万劫，一百千就是十万劫。这么长的时间共同来计算，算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数，算不出来。若能知其量数者，不取正觉。我们就晓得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有多少，这些人从那里来的。阿弥陀佛成佛到今天时节，都是这时节当中十方世界跟熟众生去往生的。一切诸佛为这些众生讲经说法，劝他们发愿求生净土，所以现在有这么多的人。这还不是完整的数字，只是讲往生位次是实性位的菩萨人数就这么多了。往上去，十住菩萨、十行菩萨、十回向菩萨都还没说。为什么单讲实性？因为声闻、人天相当于实性位的菩萨。五十一个年级，只讲一年级到十年级，数量就太大，没法子讲了。所以上面那些年级就不要说了。上面那些年级，人数到底是多还是少？绝对超过这个数量，不会少过这个数量。为什么？十方世界那些大菩萨们去往生的